邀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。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力邀请所有的投资人今天认真的看完我的电视节目。另外，节目一开始，我要请各位亲爱的投资人，最近有一档股票一路被杀，对不对？各位，你如果手中有这档股票的人，你要记得马上来电。我车标上已经写得很清楚，我知道现在有很多很多的投资人手上都有这档股票，对不对？ AI 的股票唯一一档被杀得最惨的，各位，叫技嘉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在之前要跟你讲370几块要去做放空的股票，原因在这里。那现在各位，现在这档股票即将要被平反，你手中如果有这档股票的人，各位，请你马上来电，我可以帮到你，我也可以救你。各位听得懂意思吗？各位再看这边的侧标，我知道很多投资朋友们一直在讲一个观念，老师，我也很想做一档股票四星 KY， 老师，我真的很想只做一档股票四星 KY， 你可以帮我吗？各位可以。如果你只想做一档股票，你对四星 KY 真的有兴趣的人，各位，请全国的观众，各位，你赶快打电话进来，我真的可以帮到你。各位，你记不记得我9月11号跟你说什么？我说9月11号我买回四星，你有相信吗？各位，我现在有一段 VCR， 你看一下好不好？昨天很多人打电话到公司哦，他说，老师，你在电视上节目上说你买回四星 KY 是真的吗？你9月11号你真的有讲你买回四星 KY 吗？各位，凡走过必留下痕迹啊，我跟其他投顾老师真的不一样啊。很多的老师吹牛造假作弊，我不会啦。但是各位，今天请你认真看完我的电视节目就好，好不好？我让你们看一看，真的现在的行情上下区间真的很大。那我今天的侧标，各位，一只股票看台股，你记不记得各位当初啊，我在7月10号的时候已经跟你讲了，我当初在7月10号已经跟你讲，股票真的不要多啊，一只四星看台股，你记不记得？股票真的不要多，一只四星看台股，那时候的四星 KY 累积才不过20120块而已。各位，你知道现在的四星 KY 已经累积了多少吗？累积了23660块。各位，你看那个价差差多大？我已经跟你说过了很多次了，只是你不相信。你看，各位，你看我最近的节目里面呢，七月十号已经跟你讲，股票真的不要多，一只四星看台股，有没有？好，各位，你看我7月24号也是跟你讲，四星高利智源当初再创历史新高，你有吗？各位也在讲四星呢、啊。那8月1号，各位如有造假作弊退出股市，那时候又买回四星。各位，我跟你讲，我几乎每天都有，几乎都在讲四星。8月8号、8月4号，我也买回四星，那时候价差赚了320块。啊，各位，8月15号，你看那时候也是买回四星，也赚了价差140。那各位，你看，我说天哪，又赚钱了。结果各位，我买回四星，价差赚多少？各位，你看，到了8月22号，价差赚了500块。那时候不是攻到两只涨停板吗？好，各位，我已经跟你说过，股票真的不要多了，你们就偏偏不相信。各位，昨天我的节目在讲什么？我昨天的节目在讲什么？各位，你有拍照存证吗？昨天的节目我在说什么？你看，各位，昨天9月12号我跟你说什么？ AI 大行情正蠢蠢欲动， AI 的大行情正蠢蠢欲动。好，各位，你注意看，今天你先看，等一下你看今天的四星 KY， 各位再创历史新高，各位再创历史新高，来到2715块，再创历史新高。好，各位注意看哦，再创历史新高。你看3035，各位，你看今天的智源，我看到，各位看到没有？来看3443，各位，你看有没有看到？你再看看这档股票3529，我们以前一直做的，各位，力旺攻涨停。各位，我昨天跟你说什么？我已经跟你说过 AI 的大行情正蠢蠢欲动，你相信吗？我请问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，你从早上看电视看到晚上，看到这么多的投顾老师，你有看到哪一个投顾老师在
电视的节目上，在侧标上能够讲得这么明白这么清楚的吗？啊，各位，我再重申一次，你如果要做那个小型股，有没有那个小型股价差只有几块钱的，你不要来找我，我没有兴趣啊，我没有兴趣。坊间的很多的老师都会做那个小型股，有没有？因为那个小型股太好讲了、啊、你就算赔到钱你也不痛不痒啊。各位听得懂吗？我不会做小型股，好，那个小型股我不要，我不做了，我不做，我要做的都是高价股。全国的观众，如果你真的想要赚大钱，真的买车又买房，真的赚超级大钱，各位你可以来找陈立豪，因为我都做高价股，听懂吗？我是高价股真的很厉害。各位你注意看，在9月10我刚昨天9月12号已经跟你讲 AI 的大行情正蠢蠢欲动，你就不相信。好，各位来，我让你看一段 VCR 好不好？刚刚我不是讲吗，很多人打电话到公司说，老师啊，哎，陈立豪，你真的有买9月11号你真的有买四星吗？开玩笑，各位，我电视上我都已经跟你讲很清楚了，9月11号等一下你会看到这个，等一下的各位电视节目你会看到这个、哦、我也跟你说了，对不对？各位9月11号我是买在2390 2380到2400、哦、各位你看四星 KY 今天飙到2715块，各位口说无凭，请看 VC 啊、欸、各位我出掉有没有打下来？有啊，我出掉了有没有打下来？有啊，打到哪里？打到又打回到2400附近，各位马上打回到2400附近，你看有没有打到这里？是打到多少？打到2390呢，2390呢，收盘收2400呢。各位我让你看我怎么带会员好不好？你看我的今天的最后一通讯息，你看，各位各位给你看一样，今天两个字，今天两个字嘛，是不是今天两个字？好，各位看看这一通，看最后一通，看最后一通。另外3661的四星今天短出的漂亮，在2460附近，现在可以在2380到2400买回做多。早上下午1:06 1:06我已经在讲2380到2400会来哦，会来哦，各位来了没有？我1:06就在讲呢，各位最后一次来到多少？最后一次你看2390来到多少？1:23来到了，我准不准？准到吓死你，各位准不准？准到吓死你，从头到尾手机验证，全国也不过就陈立豪一个老师。结果亲爱的投资朋友们，这么巧，9月11号穿的衣服跟今天穿的是一模一样的，哎，但是我有洗过，我有洗过啊，各位你看，所以我跟你讲再买回你有相信吗？对不对？那各位极大值，如果你真的你买到了极大值，你报到今天极大值，各位你是赚300块。那各位你会觉得很奇怪，老师你怎么没有写千真万确真实富贵？因为各位每个人赚的都不大一样，所以我这次我没有写，我没有写上去。所以各位你看，如果你真的极大值你买到了，各位你是赚300块极大值，因为今天创历史新高2715。那各位今天抽上来之后，我今天做了一个动作叫放空的动作。各位我跟你说过，做股票要来龙去脉，要懂得买要懂得卖。那我今天做了一个动作，我去放空。那我放空的时候时间上面可能有早一点，因为盘中投信法人被嘎空，你知道吗？投信法人被嘎空，所以有一阵的狂拉，你看各位一阵的狂拉。那一阵狂拉之后，我告诉我的会员说，你不用怕啦，不用担心啦，那是因为他们在2400块的时候嘛，法人在2400块附近去放空，各位被我们弄上来了，受不了了，回补空单回补，结果往上冲，冲上来，我的很多的会员打电话给我，各位你们发现我声音很沙哑，我电话接不完耶，接到真的可以不省人事，接到差点忘记，哎，到底是我现在在干什么？一下手机，一下 LINE， 一下电视，哎，两支专线全部都电话来呢。我到最后都变成这样，空了、啊，空了、啊，空了、啊，放空了、啊，空了、啊，空了、啊，空空空空。各位，还有人空到2700的，各位，我让你看一个很好笑的，空到2600的，各位看，你注意看哦，
今天两个字，好，今天两个字，9:33，我说现在2660赶快去空了，好，那会员注意，3661的四星今天在玩两面的手法，主力拉高布空单，哦，明后天就下来了。那我的会员说我挂空单2660，对不对？谢谢老师，成交了，太厉害了。好，各位，也就是说，很多人去空之后往上拉，哦，各位你注意看，拉到2660的时候有没有2660布空单空到了，再冲上去。我的很多的会员说，老师啊，怎么办啊？老师怎么办啊？哎，老师，2660空到都嘎到呢，哎，套牢呢，老师套牢呢。结果电话一大堆呢，哦，一大堆电话呢。我还是刚刚我就讲了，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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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你看，打到最低多少？打回到最低多少？你就算2700空到，打回到最低2600，你还赚100，你还赚100，对不对？各位，一档股票看台股，懂吗？我不会造假，不会作弊，不会欺骗。我到今天，就算让会员赚到钱，我也被骂到臭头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太直接了。我不会造假，不会作弊，不会欺骗，不会吹牛。我就是这么真的一个老师。刚刚 VCR 给你看到2380到2400，我买四星 KY。当初很多人问我说：“老师，你干嘛买四星 KY？” 各位，因为为什么会吓到？你看，各位，你看图形，你会吓到呢。各位，那时候9月11买四星 KY 的时候，各位，9月11911呢，买四星 KY， 全部的全市场的人，各位。你当初9月11你敢买四星 KY 的人，全市场有 LP 的老师大概只有陈立豪，全市场只有 LP 的老师大概只有陈立豪。为什么？你看，各位，你敢买吗？你敢进吗？各位，你看跳空缺口下面这么大，很多人都说老师这完蛋了，要往下杀了，要往下杀了，要往下杀了。我是谁啊？股市一流的老师呢？叫你去买你就去买，各位你看，飙两根呢，飙两根呢，创历史新高哎！我那个第七期从化区的那个会员哈，各位真的，他这次也吓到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说：“老师，我每次做四星 KY， 这次你叫我买2380到2400，我不大敢买，我只买30张，他只买30张，涨上去之后，哇，我的天哪，老师谢谢你，还是你屌。”结果今天2620哦，我叫他说你先放空，他空到了，空到之后冲上去了。老师啊，哎呦，怎么会又飙上去啊？我跟他讲投信空单回补，他说真的吗？我说对，你就空。第二次再空2660，第三次空2690，杀回到2600，各位2620全部回补，全部赚。各位，股票不就是这样吗？你有没有那个 LP？ 你懂不懂行动力啊？你敢吗？所以各位，你做多赚300，对不对？9月1做多的极大值是赚300。各位，我在电视上我昨天已经讲了 ，AI 大行情蠢蠢欲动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去敢放空，各位今天敢放空，各位也是100以上。各位，这档股票。你从911开始到9月13，今天9月13，各位你看看极大值，极大值，你做多赚300，如果放空赚105。我为什么要写一个问号？因为每一个人这一波，并不是每个人都做到，也并不是每个人都赚一样多的钱，所以我打一个问号。我不会造假，不会作弊，不会欺骗的，事实如此。所以各位，做股票真的要这样，你要有勇气、霸气跟行动力。很多的股票杀下来你要敢买，不要杀下来哦，好怕哦，结果冲上去带着钢盔往前冲，你永远是死路一条了，你永远在股市就是最高杀低啊。你要懂得怎么进怎么出嘛。所以各位，真的，你如果不会做，你来找陈立豪，真的，各位跟着立豪安心吧，西游开心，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。各位，
你知道那个第七期从化区，我跟你讲，光这两次之后，他跟我讲，老师，你以后跟我讲什么，我就听什么。老师，你讲什么，我听什么，我绝对不会有任何 argue。各位，真的，你看了另外哈，各位，我要讲技嘉了。各位注意看，各位，我要讲技嘉了，世新 KY 告一段落了哈。各位，你记不记得我当初技嘉？你记不记得我当初技嘉去放空哪里？各位，你记不记得？当初八月三十号的时候，我不是去出技嘉吗？而且兼放空技嘉，有没有？当初我为什么要去放空技嘉？很多人跟我讲说，老师啊，为什么要去空技嘉？老师，你干嘛空技嘉？我当初没有说什么，我都不想讲话，我没有说什么，我只是被人家念，被人家骂。各位，你看，各位，如果现在你再看回来，你再看回来，各位，八月三十号，各位，你再看回来，各位看，再看回来，你就知道说，哦，为什么当初我要去放空技嘉，对不对？那各位，技嘉现在，各位，同样是 AI 的股票哦，同样是 AI 的股票哦，各位，很多 AI 已经开始蠢蠢欲动，我不是昨天跟你讲了吗？现在有一档股票，各位，我们要给它平反一下，给它平反一下，各位，哎，既然放空一直往下杀了嘛，哎，各位，这档股票哈，你不要呆呆的哈，到这个地方不要再乱杀了嘿，哎，到了这个地方不要再乱杀了哈，你不要白痴白痴的又跟着一些人乱杀，我跟你讲，各位，你看。报章媒体杂志出来的，对不对？九月十一号，注意哦，各位，台光电跟技嘉 GU 目标价双双调升，对不对？各位注意看，各位你注意看一下，为什么报章媒体杂志这么烂？哎，自从九月十一号报章媒体杂志说台光电跟技嘉目标价调高之后，你看这两档股票，各位你看哦。台光电注意看哦，跟技嘉两只股票创历史新高哦。好、哦，那各位你看一下2383，各位你看2383，从九月十一号开始，一路跌三天，一路跌三天。你再看看2376，各位2376也是一样，你看从九月十一号开始，有没有连跌三天？那各位。台光电、技嘉、GU 呢？目标价冲高呢？外资喊600，外资喊435呢？外资比较屌，还是陈立豪比较厉害？哈？还是你喜欢听那些造假、作弊、吹牛的老师，整天在涨停板，怎么可能嘛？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喜欢从别的老师转到陈立豪这边？各位，就冲着一句话就好。不造假，不作弊，不欺骗，不吹牛，真真实实的，对不对？就冲着这句话就好了。你如果做不好，在别的投顾或者你参加的投顾老师，真的没有想像你这样子这么的老实，那哥你来参加陈立豪，因为我不会造假，不会作弊，我也不会说谎。那各位，这只股票，各位技嘉已经从430哎讲到四哎对。我假设啦，调到现 跌到现在264，收盘267.5。各位，你看我的动作好不好？你现在闭着眼睛去买，你还会赚大钱。各位 ，AI 的行情正要开始而已。你如果不会做，你来找我，我来回都会做，我价差我都会做的。听得懂吗？但是各位，现在外资连卖11天哦，现在反买2天了。投信法人连卖7天，好 ，7-11 对不对？哈、哦，外资跟投信也卖的差不多了啦。各位，我听说有一个非常大的资金要进驻了。那这些白痴的外资，这些白痴投信永远追高杀低。我不是跟你讲三大法人都很笨吗？都不会做股票的啦，他们就是有钱而已嘛，而且是别人的钱哦。
啊，别人的钱追高杀低他也不痛不痒，他赚手续费就好啊。哎，陈立豪不一样啊，陈立豪带会员，我把会员的钱当作自己的钱一样看待。而且各位注意哦，陈立豪是很会帮人的人哦，听得懂吗？那全国的观众，你如果在看电视节目，你真的你需要我帮的人，赶快一通电话，我真的可以帮到你，所有业务都在等你。另外我不做低价股，低价股不要找我，我没兴趣，我要的是帮人家赚大钱，超级大钱的人。所以你的资金有300万以上，各位你就来找我，各位你的资金有300万以上你就来找我，知道吗？你就来找我，不要问这么多了，绝对不是天方夜谭。300万要变成3000万马上来电，绝对有可能，绝对有可能，听得懂吗？你看那个四星 KY 光今天从上去到下来，你看那个价差多大，对不对？你看那个价差多大，四星 KY 911开始冲上去 到今天杀下来，各位价差多大，300跟105就405块了呢。对，那各位你手中全国的观众，我知道有很多人套牢在技嘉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当初8月30号没有跟我们出股票，没有跟我们一起放空，那各位没关系，你现在手上只要有技嘉的人，你想要我救的人，而且你想知道技嘉要怎么什么时候开始要涨，你知道技嘉到底要涨到什么程度，各位你来找我，我帮你，你来找我一通电话就好，所有业务都在等你，你也可以扫一下 LINE 都无所谓了，听得懂吗？所以各位跟着立豪安心放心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，所有业务都在等你，休息之后再回来。你还在看吗？333轻松富专案，让您轻轻松松变成赢家。你还在看吗？333轻松富专案，让您轻轻松松变成赢家。轻松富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-3366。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救命！特工队，叫叫山猫华！救命！救命！救我的女儿！叫！大声呼救！叫！打电话求救！伸！无限延伸救援力！抛！把漂浮物抛给溺水的人！滑！能用大型浮具快速滑向溺水者！叫叫山猫华！救溺无故，救力无波！教育部体育署关心您。邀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。各位，当我在昨天节目上跟你们讲 AI 大行情正蠢蠢欲动，对不对？你看今天报章媒体杂志也出来了，你看报章媒体杂志，美国会 AI 论坛，马斯克王仁勋齐聚，各位今天的时间9月13号的报纸，对不对？再来各位，你看阿里有没有新战略锁定 AI， 你再慢慢看。全国的投资人真的在做股票，当然就要赚大钱，不要赚那个小钱，没有意思了，真的没有意义。那各位如果真的在这段时间以来，各位很多投资朋友们在台湾股市真的你觉得你
做的并不是很好。其实各位可以真的开始考虑跟着利豪一起打江山。那我有时候在做股票的方式，各位有时候我自己一直在进化当中。就像今天四星 KY 明明知道对不对，它会上下震荡，对不对？那价位定的并不是太漂亮，但是还是有机会赚到钱呢。各位来回去做价差，对不对？我们虽然有些事情没有办法去了解，但是各位要做到最好，让我们的会员赚到极大值，知道吗？所以各位真的跟着利豪安心放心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真的帮得到你。各位所有业务都在等你，千万不要再去听那个造假作弊欺骗吹牛的老师，各位你会死得很惨。那各位至少我们还会实实在在带你进带你出，对不对？而且告诉你原因跟理由啊。那各位就算你最差好不好，你空到2660、262700，至少你今天还赚100多块的，对不对？100块。那各位就算你260、2620空到最后你也没赚没赔啊，对，听得懂吗？所以各位做多赚了这么多钱，放空也要能赚钱。那各位手中有技嘉的赶快打电话来哦，所有业务都在等你哦，好不好？我告诉你怎么做，跟着利豪安心放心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。各位祝你们明天操作愉快，谢谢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